这个嘞？这个最简单的，这个其实我知道，戴资颖第1名，啦啦队那个戴资颖我爱你，不是资颖，因为早期的时候是满地都是草，现在就是在都市里面就是都是房子，就没有草了。你要去砍草什么，你就弄不到，就是用这个东西来做。草地哦，草地的声音，龙眼干先要戳一个洞，戳一个洞，每一个都戳一个洞。你捏不下去。哦，捏的时候，这个做什么？做骨头裂的时候，你来啊。好痛啊！怪咖，怪咖，怪咖！哎，谢谢你来。谢谢。你看这个还得到金马奖，杰出电影工作者国宝级的年师，对啊，入行48年。天哪！哎，老师好，老师好啊！你当时怎么会做这个行业啊？民国64年考进中影，中央电影公司。哦，在那个外双溪。外双溪那边。内双溪是Chanel，外双溪是。开玩笑，开个小玩笑。对。因为一进去里面是做录音的，然后就是看人家在做，那时候叫做效果，看着就觉得哇，好神奇啊，好玩。就跟师傅讲说，我要学这个，直接给大家看一下金马奖的这种。我们现场看吗？哎，这个得主，然后他们怎么样去把这个电影做这个配音呢？配音，来欢迎，来。哎，那我们真是一头雾水了。结果桌上这些东西，用看的我们也猜不出来是什么声音。这个做电影效果是怎么做？老师介绍一下。老师，我可以先猜那个绿豆是不是下雨的声音吗？不是，下雨的话就是用波机弄在里面是这样弄的话，因为这个都是铁的，所以做出来是做鞭炮的声音。这个做鞭炮啊，就是我们结婚的那种啪啪啪啪那种。对，结婚的来。哎，真的很像。对，声音因为可以推大嘛。对，就推大就很像。哇，就是下雨的话，就是用波机，那刚好。然后这样哗。我们3立有拍一个戏叫《怕抛啊香》。不是抛啊香，没有抛啊香，没有怕。那再来这个东西，你看。很简单嘛，很简单，就保丽龙。像我们有那个很多那个泡泡棉、泡泡球那种东西，塑胶那种东西，你捏起来是会啪啪然后你用这个东西就是压泡泡纸的声音。不压泡泡纸，一个圆球一个圆球。那为什么不能压真的泡泡纸？因为会压完了。那个不见得会发得出声音来。哦，对。如果人家要拆礼物的时候，然后对泡泡对。啪哦，这个声音哦，这个其实在我们那个年代才会有。这个卖那个了，收破烂的。不是，你们绝对猜不到，这是卖烤番薯的。哦，Yakimo。在我们那个年代才会有，因为你听到这声音你就知道烤番薯的来了。哦，真的吗？对，以前卖烤番薯是这个声音。Yakimo，这日本的烤番薯哦。对，这个就烤番薯喽，这本来他也就用这个喽。对。这样又没有什么变化。没有了，就是他要做出来呀，对的，点的声音啊。因为有时候早期那个电影，他就是说我要有烤番薯声音，要什么声音，就必须你要完整的做出来。哦，这个嘞，这个最简单的，这个我知道，戴资颖第1名，啦啦队那个资颖我爱你，不是资颖，因为早期的时候是满地都是草，现在就是在都市里面就是都是房子，就没有草了。你要去砍草什么，你就弄不到，就是用这个东西来做。草地哦，草地的声音走路也好啊，碰触也好啊，或者说你要拉草这样，就是把这个声音就把它做出来。哦，哎，在草丛里面有没有？很草丛那爬来爬去，对，就这个声音啊。然后就有印象了。这个也是喽，这个也是一样。像我有去好莱坞看他们都是用这种东西来做草地这样。也是用这种，就是用盘式录音带里面，他是用录音带来做这个草地声音，也是一样啊，也是一样哦，要搭配很好玩呢哈，对，有趣。竹子在学校你乖不乖？不乖的时候老师有没有这样打你啊？中元节就是15到了，小孩子不知道怎么办，然后突然就是两声音这样，就是把汉堡送出来，就是用这个
前面的2个声音就是用这种东西把它做出来。哎，到底有什么呢？哦，对，特效声哦，特效声，咻咻，这种咻咻，他们 keyboard 手，他们没有办法做这声音嘛。哦，有些声音他不见得做得像，还有这种就是，我也是觉得阿咪那声音是不像。干嘛那么幼稚？这个是龙眼，这个对啊，对龙眼干。龙眼干，你带来吃的。但是你做了，对，等下做完可以吃。龙眼干先要戳一个洞，戳一个洞，每一个都戳一个洞。你捏不下去哦，捏的时候，这个做什么？做骨头裂的时候，来啊。好痛啊！外康，外康，哎，好像哦，这个好像哦。老师，你太厉害，这是你找到的声音吗？对，我的手哦，骨折声，哎，很有意思，超痛的感觉。哦，马蹄声也能做，在哪里？这里看不出来有马蹄。马蹄声在这儿啊，就这个。哎，对，看好啊，马不能这样子跑。一定要2下。哦，一定要2下1下。哦，哎，很棒哎！最后还停下来有没有？对，还有停下来，对，慢下来。你要慢下来，停下来。哦，啊，那个嘞？你自己配。那个是不是我做的？那个是音效库里面找那个声音来做的，找阿咪做的。要不阿咪老师配合一下，好不好？哈，先马鸣声，然后完了之后就跑。老师在跑。啊，跑到快结束的时候，马再叫一声啊，要配合好哦，一次 OK 哦，不 OK 我们就把金马奖拿走。没有配的。啊，一边。有 feel， 感觉就一个马，对不对？刀剑怎么声音？刀光剑影，刀光剑。哎，这个是真的做泥水啊，做泥水的。一般的话，你的剑是这样，拔出来。哦，这直接拔出来啊！直接哇塞，拔出剑鞘，拔出剑鞘，出鞘。但是那个声音呢，就是说你要是宝剑的话，哦。哇！对，有这种的。宝剑的话是这种，还加抖音的剑，还有抖音，还有抖音的，还有好剑跟烂剑之类。就是打的话，就是拿一个铁片，拿一个这个东西。哦，刀剑对的那个哦，棒！哎，好有画面哦，对啊。画面就来了，2个卡在那边啊！我已经在十面埋伏了啊！太精彩了，对不对？还要来一个走雪地的脚步声。这个雪地呢，就是拿稻壳，因为早期的我们做是拿什么？拿盐巴做。盐巴哦。在国外的他们也都是拿盐巴在做。踩那个盐巴发出那个声音。踩盐巴，所以问题是那盐巴东西哦，就是你踩完之后呢，因为受潮干什么硬就马上就硬掉，结块了。对，就不能用，就用这种东西来做。这东西做一个好处就是，这应该是你买囤积鸡蛋留下来的。被发现了，真的囤货，真的。老师不用囤蛋，一天吃个1颗够了。你看这种东西啊，你看那个007这一集里面，他就是走那个雪地里面就。哦，它就像雪，有没有？就像雪。对，雪地很深的那种窗，就用这种东西走出来。哇，厉害！来，老师，要去准备这些东西。哇，今天真的给我们看了好多，开眼界了。难怪这个实至而名归，金马奖杰出电影工作者一做48年，对不对？当时的颁奖人呢是谁？你知道？就是23年前拍这个老式电影的这个女主角是谁？杨贵妹哦，这样的一个缘分哦，哎呦，爱情万岁！23年后，老师来，有女主角来颁这个奖，特别有感觉。